您现在收看的是影视留声机。经典歌曲《我爱你中国》是拍摄于1979年反映归国华侨爱国情怀的优秀影片《海外赤子》中的主题歌。为这首歌谱曲的作曲家郑秋峰采用了大型艺术歌曲的写作手法，开头是一个高亢激越自由的引子，用大幅度的跳跃和悠长的旋律线高屋建瓴般地唱出了歌曲的主题，把人们引入了百灵鸟俯瞰大地的艺术境界。宽广恢宏深情的音调，起伏跌宕的旋律，层次分明地展示了歌曲的主题思想。这首歌曲成为了表达中华儿女爱国之情的代表作品之一，归国华侨歌唱家叶佩英声情并茂的出色演唱，打动了每一个中国人的心。这首歌也成为了女高音歌唱家至今依然演绎的经典曲目。